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4年的8月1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51篇第1节到12节，出埃及记32章19节到26节，哥林多前书11章17节到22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选择。出埃及记10章其实在谈的是选择。以色列人选择相信摩西以及摩西所介绍的上帝，所以呢，以色列人他们得到了上帝的保守。埃及人选择听信埃及法老王以及他们所相信的偶像们。出埃及记第9章，上帝给了埃及人选择的机会，一旦选择跟随上帝到安全地的人，就能够得到保守。非常可惜的是，以色列人虽然是跟随了摩西，跟随上帝出埃及，到了西乃山底下时候，却因为等不及摩西与上帝谈话后回来，他们就要求亚伦制造一个金牛。他们最后就选择了敬拜在埃及时候所敬拜的偶像，这样也就成为了笑柄。出埃及记32章19节到26节，摩西走进营地的时候，看见牛像和跳舞的人群，禁不住大怒，就在山脚把带来的2块石板摔在地上，摔碎了。他把人民铸造的牛拿过来融化了，磨成粉末，洒在水上，然后叫以色列人喝。他对亚伦说：这些人对你做了些什么？你竟使他们犯这样的重罪。亚伦回答：请不要生我的气，你知道这些人决心作恶。他们对我说：我们不晓得那个领我们出埃及的摩西遇到了什么事，所以请替我们造个神明来带领我们。我要他们把这个金饰带来给我。那些有金饰的人就摘下他们所有的，交给我。我把金饰丢在火中，这牛就出来了。摩西看出亚伦无法管束人民，以致他们放肆，成为敌人的笑柄。他就站在营门口大声地说：凡属上主的人都到我这里来。所有的利未人都集结在他的身边。摩西给以色列人再一次选择的机会，因为跟随金牛偶像的就必沉沦失败，就像在10灾一样。跟随上帝的人才能够得到保守。基督徒的一生也都在选择当中，我们要选择跟随世界或是跟随基督，选择坚持己见，在教会里面变成分党结派，还是合一同心。保罗对于哥林多教会的提醒就是这样的一针见血，
因为哥林多教会基督徒们缺乏爱心，不愿意彼此认同，选择彼此分裂。保罗一再的劝勉哥林多教会基督徒应当要同心合一，彼此照顾，因为他们选择只顾自己，结果大家都缺乏。哥林多前书11章17节到22节，我现在要吩咐的话，不是要称赞你们，因为你们的聚会实在是有损无益的。第一，有人告诉我，你们在聚会的时候结党分派。我相信这话有一部分是真的。你们当中有分裂是不可避免的，这可以使人看出谁有正确的主张。你们聚集的时候，并不是来守主的圣餐，因为你们个人都着急的吃自己带来的东西，以至于有的挨饿，有的醉饱。难道你们在家没有家可以吃喝吗？还是你们故意藐视上帝的教会，并且使穷人难堪呢？我对你们该说什么呢？称赞你们吗？我不能称赞你们。基督徒应当选择过一个大家都愿意彼此牺牲照顾，然后呢，大家就可以有丰盛有余的生命，得到主的赞美。诗篇51篇第1节到12节，上帝啊，求你怜悯我，因为你有永恒的爱。求你除掉我的过犯，因为你有无穷的仁爱。求你清除我的邪恶，洗涤我的罪孽。我知道我的过犯，我自觉常在罪恶中。我犯罪冒犯你，我得罪的是你，我做了你认为邪恶的事，因此你审判我是理所当然，你责罚我是所应得的。我一出母胎便是邪恶，出生之日就充满了罪。你所要求的是真诚的心，求你用你的智慧充满我，求你除掉我的罪，使我洁净。求你洗涤我，使我比血更白。求你让我听见欢喜快乐的声音。你虽然粉碎了我，我会再一次欢乐。求你闭眼不看我的罪，除掉我一切的过犯。上帝啊，求你为我造一颗纯洁的心，求你赐我一个又新又忠诚的灵。不要从你的面前把我赶走，不要从我身上召回你神圣的灵，让我重新体会你救恩的喜乐，使我的灵甘心乐意顺服你。恳求上帝帮助我们谦卑，让我们看别人比我们自己重要，让我们学习彼此相爱、彼此扶持的生活。因为我们有了正确的选择，就能够靠主得胜，靠彼此的爱来蒙恩。感谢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